子夜吴歌·春歌，李白。秦地罗敷女，采桑绿水边。素手青条上，红妆白日鲜。残鸡窃玉去，无马莫流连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秦地有位叫罗敷的女子，在绿水边上采摘桑叶，白皙的纤纤手指攀在青枝上，嫩红的面容在阳光下特别鲜亮。蚕儿已经饿了，我该赶快回去了，达官贵人莫在此处耽搁您宝贵的时间了。再读一遍，子夜吴歌·春歌。秦地罗敷女，采桑绿水边。素手青条上，红妆白日鲜。残鸡窃玉去，无马莫流连。